老阿公找老阿婆，老阿公毋知影老阿婆走去倒位。有人讲，伊坐热气球飞上天顶咯；有人讲，伊驶到尾漂流过大海咯；有人讲，伊恬恬仔困伫涂骹底咯。老阿公真伤意，行路的时，甲月娘看做是老阿婆；洗面的时，甲家己看做是老阿婆。有一天，老阿公决定去找老阿婆。伊渡过大海，飞上天顶，软到涂骹底。冬天过去，春天搁来啊！一天过一天，老阿公的喙手愈来愈长，妖魂愈来愈侪，骹只愈来愈久。有一天，伊忝啊，行袂去啊，倒伫草埔，困了足久足久。老阿公目睭擘开的时，老阿婆倒徛踮边仔，对伊微微啊笑。老阿婆牵着老阿公的手，坐落来，豆豆啊开讲，讲田头的老牛，今年的大树，窗仔前的玫瑰花，讲因细汉的孙，大汉的查某囝，还有因的老阿祖，讲鸡仔、鸭仔、猫仔，甲狗仔囝，讲三暝三日，拢还讲袂了。鸟仔啾啾啾，欢喜地唱歌，两人手牵手，快乐地跳舞。讲好永远袂搁再分开。即马无人知影因走去倒位啊。